大家好，下面雪儿要唱的歌，不知道在大家眼里算不算得上是说唱，但是是我自己写的，这里的每一次每一句我都有用心去写，就把这首歌送给一直以来支持我的人。雪儿有点懒，不经常直播，但还是要感谢大家一如既往的等待。 YY 里面的主播这么多，谢谢你们喜欢我，一首感谢。首先感谢我的雪花，他们对我的关爱，每分每一秒对我包容的心态，感谢你们一如既往耐心的等待。每天早上叫醒我的不是那闹钟，而是你们给的力量和我的期待。因为你们让我爱上这样的 YY， 让我知道网络里起码还有真爱。感谢你们这一年对雪的关爱，我感谢我的雪花，他们对我的帮助，感谢你在我失落时贴心的关注，感谢他们永远会站在雪的身边，拥有一群撑起那共同的明天。感谢 YY 让我认识这些男孩，每天傻傻等我下班的那一个麦，一样的网络让我得到意外的收获。感谢那些人的攻击磨练我的心智，感谢那些挫折让我明白做事需要态度，感谢那些压力让我精神充沛，有的忙碌7156里拥有你们是我最大的财富。我有点紧张，这首歌叫感谢。每一次的鼓励都会让我信心百倍，感谢想在耳边每一句的不离不弃，感谢每次为我打抱不平这些雪花，这份友谊它一直在我的身旁。感谢为我消失留下泪水的妹妹，感谢出差回来雪花给我的惊喜，感谢你们把我名字写成了心情，感谢你们给予雪的点点和滴滴，感谢你们让我明白爱不是索取，真心感谢一直以来支持雪儿的宝贝，谢谢所有的游客，因为是你们给了我动力，雪儿唱的每首歌都有意义，带着你们的爱我总会加油，歌手没有什么牛，就算没有了网络咱们一样是朋友，不是社会把我们80、90后的教坏，雪儿不会说唱这也不叫说唱，希望我和自己雪花友谊能够长存，打出属于我们自己那一片地盘啊。唱得不好大家见谅哦。